不是一个代表了，就是说我除了是你刚刚讲族群上的分别以外，我是一个台北人啊，跟着谢长廷先生去高雄，底下落地生根，所以我从以前有个台北优越感，然后到高雄去发现说，哎，怎么有二等国民的感觉？然后好像南部人对自己就觉得又很喜欢南部，可是又对自己文化没有信心。那放眼到台湾，我们可能有过去都是中国文化嘛，啊，后来哈日、哈韩、哈美国，可是对自己的文化总是觉得说，啊，干那弄拜拜，我都拜啊，弄好闯红灯，然后讲到生态治安就抽象，哦啊，就像你刚刚讲的，那些跳舞好像又不是那么登大雅之堂，总是觉得我们有点自卑感。好，南部更是，就是说你会觉得好像又比台北差一点。这一次我觉得好像陈竹伟以及他的艺术团队所呈现是一个很伟大的事情，就是说他让南部人、让台湾人知道说我们的文化也是非常超凡的，我们的文化也是可以登得上国际的，我们的文化是唯一而且也是第一的。所以你会看到说那个三太子出来，我还告诉你我还是基督徒，我看了都很感动。为什么？他把那个神子的部分抽象化掉了，他变成文化。你会看到他抬神轿进来的时候，上面是没有神的。没错没错没错。他其实呢，跟那两个转轮在转的时候，那个转轮本身就是很棒的艺术作品。我觉得那是很伟大的事情，很了不起。而且我觉得他不止他，你看他在带动那个工业城市进入到海洋城市，我是在那一段哭的啦。你就会见证了整个南部人他从丑小鸭变天鹅的那一段生活历程。哇，你觉得好棒哦。是。而且呢，我觉得最棒的就是说，像刚陈老师讲，他不是直接把庙会搬到外人面前，他是变成一个文化。那我想哦，我稍微回头讲一下说，刚刚讲那个谢宗廷，我觉得为什么好戏在后头？你知道那个谢宗廷，他本身就是充满了故事，因为他以前就是很棒的健力选手，成绩都很棒。可是他误以为技了，健力是举重，类似举重，但他是不同的呈现方法，不同的笔法。然后呢，他当时已经他误以为技，所以那时候老市长就像昨天跟那黄爸爸讲的一样，他也劝他说：“不要紧，我替你找高雄这样去啊，给你认养啊。”所以就有高雄在地的企业认养他哦。那认养他之后，他就可以专心的练。他这一次告诉我说，他要主场优势之下，他想拿金牌这样子。那像这样的故事好多哦，你像那次那个举旗进来的，其中有一个是蜘蛛人，你有没有印象？他是拿到世界调酒大赛，然后这个城市表扬他，让他可以在那举旗的二十几个人里面其中一个人。他以前都是那一群朋友，可能有很多可能是大家认为什么 B 段班的啦，可能相对比较不是很好的学生，但他们在调酒活动上面，高雄给他一个舞台，他成为了高雄可以阳明国际，现在甚至可以在诗韵的进场里面，他成为其中一个。我看他一辈子哦，都是很大的骄傲。我觉得这个让进入社区、进入我们的庶民生活，然后把它变成国际的骄傲，这是我觉得这次诗韵最了不起的地方。是，不过我们刚刚你跟天宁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点，然后我是从那些文化元素受到感动。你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层面是说，对一个高雄的人来讲，长期被压抑，那讲也奇怪。咱敢那次等国民赶快，但是好不容易哈，终胜几十年头一届哈，我们可以站上国际舞台。可是你说的是不是很普遍的一个高雄人或者南部人的心态？我们也透过视讯连线，连线现在是在中山大学东联系的高雄，然后中山大学政治研究所的所长廖达奇廖老师。我想请教一下廖老师，你自己怎么看？从世运筹办前到现在？整个世运的表现，以及你看到底世运为台湾带来了什么样的一个改变？我想先不用从那么大的题目切入了哈。不过我先表示一下，今天我是在高雄我的家里现场，用视讯的方式来跟现场不管是来宾、主持人还有观众互动。我觉得这就是一个突破啊，也是我们技术上突破。希望将来台湾可以在这方面呢，可以办更多的国际会用这个视讯的方式。那至于主持人提到说，这次这个我们的世运会到底对于台湾或是高雄有个什么样的意义啊？我讲了个简单的一个经历啊，都是实际的 case。因为其实我是前一阵子都是在智利南美洲的智利开会，那我是7月18号晚上返回台湾。那返回台湾的时候，我从智利一路搭飞机哈，当然很长的旅程。那飞机上有好多个从 Costa Rica 啊哥斯达黎加这个国家来的选手。那我跟其他我们台湾智利学会的一些学者呢，跟他们寒暄啊，他们对台湾都很好奇，从来没有来过。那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交换意见，还有看到这一批选手因为这个世界运动会来参加台湾的活动，也第一次来到台湾，我们心里有那种有说不出的骄傲感觉，还有那种一体的感觉哈。我想先讲，因为这个国际的友人来台湾，在平常如果我们有这个世界运动会是非常辛苦的，非常困难的。那这些都是很年轻的人，我相信他是有一些
所以发酵的效果，这是第一个真实的 case， 就是那种带来感觉上的不一样。而且我们台湾的一体的感觉，我们都欢迎这些来自国际的友人。那第二个呢，我想讲是我们中山大学有一位很知名的教授，我相信在座各位一定也认得，他就是余光中余教授。那他在开幕那天呢，他是坐在现场啊。那他自己说，他看到就是刚才主持人描述这三太子节目进来，还有105个国家的选手都来参加，虽然中国就是2个人哈、啊。但他觉得那种感觉有我们这个余教授余老先生啊，也是一个非常知名的诗人啊，大家还晓得他其实对中国大陆有很深的一个感情，但是他在那一刻他也觉得非常的光荣，在台湾这样的一个场合里面看到105个国家的选手这样陆续进来，那他也觉得整个这个世运开幕的流程他觉得非常舒服，那也觉得作为高雄在地人的一个光荣。我想这样子一个世界运动会虽然经过很多的所谓的波折，那当然也有一些人有不同的看法，但是它带来的一个台湾整体的感觉，还有呢，因为这样子，刚才孙院长讲说高雄人会不会觉得是有这个好像是次等公民啊？什么？我其实觉得，因为我们作为台湾人民啊，作为一个有点是长期被各种殖民的这样的一个国家，心态上难免会有那种被殖民的心态，一直会去试着拥抱所谓殖民者的价值啊，不管过去的是所谓的日本人，或者说是国民党早期用这个所谓的大中华的文化，那这种拥抱所谓殖民者的价值的时候，反而看不到自身的特长。那我们看到这样子的一个世界运动会啊，那我们自己本身啊，我们是东方人，我们其实是比较娇小的啊，那所以我们不去玩西方人的那些所谓奥林匹克传统的游戏的时候，传统的那些运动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展现特长，也真正深深印证了我们传统所说天生我材必有用啊。我想找回这种自信，而不是只是一种好像觉得过去自卑啊，然后产生某种又莫名的自负，我想恐怕也不用走这么远，而是说我们对我们自己的自信，这个自信也可以看到我们长处，当然也看到我们其实集体还是有些短处，我们也可以看到我们有优点，当然我们有缺点，我想这样的平衡的看法应该希望会是我们集体一个最大最大的一个心灵的收获，是这是我的一点想法跟大家分享。我觉得廖老师分析得很好，可是我其实在提供一个资讯，其实我们每次收视率下来我们都会做收视率轮廓，当然开幕式以及到现在整个世运转播对我们收视率真的是提升非常非常多，可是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以前在看公共电视的最主要的观众都是集中在台中跟花莲，而且是现在你看公司的观众都是在中部跟花莲，因为台中跟花莲呢族群分散是最平均，蓝绿也是最平均，换句话说就是公视是比较中立的，可是唯独世运改变了整个公共电视的轮廓，超过50%以上都是南部的观众，换句话说南部的观众是高度关注这一次的世运。我们想说的是说，那到底这一次世运为高雄带来了什么样的改变，我们来看看这一则报道。